师父呢跟大家讲啊，我也是很愿意跟大家开那个跟大家讲。其实我经常在那个每星期三呢，我在弟子开示当中，就是不是弟子就是徒弟啊，在澳大利亚，我每星期三都是讲佛经的了。所以我希望你们以后年纪大了，跟师父在一起，大家在观音村里，哇，真的天天跟你们讲一点佛的道理啊，佛经啊。还有包括一些人生的道理呀，让你们大家呢法喜充满。真的，到时候我们都能在一起啊，绕佛呀。我经常这么讲的，能够在一起了，能够一起最后一起上天，啊，能够一起到天上去。那个有一个同修呢，台长说他父亲肝不好，腰不好，前列腺，那么指出呢，他是前世天上的瑞兽，是个大鹏鸟，所以呢，他在各方面做人呢都比较圆满，就是脾气不好啊。下面请大家听一下这个录音，谢谢大家。喂，师傅啊。你好。我问一下我爸图腾可以吧？是58年属狗的，想看他的身体。肝不好。对。腰不好。是的。还有前列腺，小便不好。对。我告诉你，爸爸还有一个毛病，经常发脾气。是。我爸脾气不好。他没有什么大问题，他过去是天上的瑞兽，一个大鹏鸟，所以他在人间事情还做的各方面还是比较圆满的，但是就是脾气不大好。动不动就要甩，动不动就要撂挑子，这儿不干了，那儿不干了。是。就是这样。我知道，感恩师傅。谢谢。